今天吃个牛龙骨，哥，这牛龙骨太大了，锅都装不下。哦，这么大牛龙骨，咱们仨吃三分之一就够了。三分之一，三分之二，哎，就这块，这块就够了吧？嗯，哎。哎，哥，我把这个放回去吧。 哥，我来，那不挺好。我来，你翻锅倒水。 牛龙骨先焯水呀、啊，嗯，放葱姜，焯完了再炖。先上去喝茶，嗯。牛蝎子焯完水了，捞出来。弟弟把汤倒了，嗯。 放豆油，哦，油油热了，来放姜葱蒜，放火了火了火了出香味，放点郫县酱，放火了火了，再放点黄豆酱，放再放点甜面酱。 三个姜多房好了继续活了活了出酱香味儿，哎，弟弟快睡。嗯、哎，好了好了，嗯，牛先生下锅。 生抽、老抽一起抽，干辣椒少放点两块冰糖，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，哎，少放点吧，这个。弟弟盖上锅，大概煮它两个小时，就酱香出来了。好期待呀，哥，那会挺好。